百里长城戒备森严，顷刻间天桥上飞来数百万弓，是匈奴突袭了，战士点燃烽火狼烟，敌方将军看完却露出狡猾的笑，他就是要让中原人知道单于的铁骑压境了。皇上立马通令全国各地征召壮丁，紧急召集所有军人回营服役。将军觉得京城守卫军就能战胜单于，但是皇上说不能掉以轻心，特殊时期小人物也可能成为制胜关键。木兰是华老汉的女儿，她在家学习女德，相夫教子，三从四德，越学越看不进去。到了一天一度危机的时刻，木兰派小白帮自己，她一路兴奋地往前跑，正好路过华老汉，他正在给列祖列宗上香，保佑木兰能给媒婆留个好印象。今天下午是木兰进城相亲的日子，华老汉愁的给祖宗上香一把接一把，母亲在城里也愁，媒婆都快等不及了。木兰才骑着高头大马，一脸天真的知道，既然是相亲，那就要打扮成大家闺秀。三姑六婆把木兰推进浴桶，洗干净，挽发髻，穿新衣，化浓妆。男子出征边疆，女子生儿抚养，要想给祖先争荣光，女儿家必须嫁个好新郎。为了这次相亲顺利，奶奶在木兰屁股上挂了个蟋蟀，这是奶奶辛辛苦苦找到的吉祥物，带给木兰好运和祝福。和五个姑娘一起，木兰要接受媒婆的审核。媒婆对木兰不满意，刚看了一眼就说：“太瘦了，这可生不出大胖小子来。”不光大胖小子生不出来，花木兰就给媒婆倒杯茶的功夫，差点把她给弄散架了，就连屁股都着了火。媒婆对木兰说：“就你，你怎么打扮都不可能为花家争光。”木兰狼狈地回到家里，爹娘没有说她，只是握着手一起叹息。让木兰见媒婆也是为难她了。木兰独自来到祠堂，抹去脸上的妆，到底什么时候自己才能成为让爹娘高兴的女儿啊？爹爹安慰她，今年的花开得多好，虽然这一朵没开，但我相信它绽放的时候一定是万花丛中最美的一朵。这片刻的温馨被朝廷的击鼓声打断，皇上的征兵令下来了，匈奴入侵中原，每家必须出一名男丁引征入伍保卫家园。花家接旨的时候，花老汉放下拐棍，视死如归地走上前去。爹爹是做好了为国尽忠的准备，但是木兰冲出来说：“我爹已经为国家干了一辈子，他不能去参军。”没等他说完，太监总管让他住嘴：“男人的事情怎么轮得到女人插嘴？花木兰，别给你爹丢人。”花老汉接过圣旨，明天午时军营报到。晚上，花老汉拿出宝剑，但他的身体别说练剑，站直都费劲。花木兰不愿让爹爹参军，这个国家有那么多年轻人，为什么非得要一个瘸腿的人出征？雨夜烛影中，母亲低头不舍父亲。木兰看着这一幕，她下好决心，摘下簪花，用刀斩断长发，把头发梳成男子模样，换上爹爹的铠甲，在雨夜中骑上骏马，告别爹娘，向军队出发了。奶奶从梦中惊醒，她感知木兰已经走了，现在追已经来不及，只能求列祖列宗保佑，保佑木兰平安归来。花家的老祖宗们连夜开了个会，怎么办？花木兰替父从军去，这要是被发现，可是欺君之罪，要诛九族的。再说一个女孩家怎么能打仗呢？老祖宗们决定派一只神兽把木兰追回来。木须龙是个小闹钟，他负责叫醒巨石神龙。木须龙本来也是守护神，但是因为犯了错误被贬级了，只能充当闹钟。连个赎罪的机会都不给，帮老不死的。木须龙使出吃奶的力气，也没把巨石神龙叫醒，相反他把人家弄碎了。老祖宗在祠堂里催神龙出发，那没办法，木须龙只能假装神龙去找木兰回来。木须龙有了个新主意，把木兰变成英雄，祠堂里那帮老祖宗就会求着他回去，说不定还能升级呢。可是花木兰在军队前面犯了难，他不敢往前走，毕竟说起话来一点都不像个男人，要想从军除非老天爷帮他。老天爷？说老天爷，老天爷立马就到。木须龙躲在石头后面，告诉木兰一定不能被人发现是女儿身，否则后果很严重。木兰看到木须龙真身的时候，简直不敢相信，家里的祖先怎么派了一只壁虎到这儿帮助自己。木须龙说自己是龙，什么壁虎，我只是变身了才这么小，方便行动。总之你现在开始听我的，保你成为大英雄。
穆旭龙叫他像个男人那样走进军营，挺胸收腹，抬起头，叉开腿，神气点。看到军营里的男人，穆兰觉得真恶心，一点都不讲卫生。穆旭龙教他，男人都喜欢动拳头，你打他们一下就相当于问好了，一般是下手越重感情越好。穆兰照着他说的做，果然取得了明显的效果。将军在军营里任命李翔为校尉，负责训练新兵，20天后由将军检验成果。其实将军是李翔的父亲，他没有告诉别人儿子的身份，希望他靠自己的实力在军中立威。第一个需要立威的人就是花木兰，他引发军中大群架。李翔问他，你叫什么名字？花木兰支支吾吾说自己是花瓶。太监总管看到他的军帖才知道花老汉还有一个儿子，怪不得花老汉从没和别人说过他还有个儿子，这孩子看起来一点也不男人。第二天训练正式开始，花木兰被穆旭龙提溜出被窝，也不知道他从哪儿搞来了早餐，把花木兰喂得饱饱的，送出去训练。李翔迫不及待想把这些虾兵蟹将培养成精兵强将，他将弓箭射在木桩上，然后给士兵左手一个铁盘代表纪律，右边一个铁盘代表勇气，双手挂着这么重的重物向上爬取回弓箭，可想而知所有人都做不到。这帮士兵散漫得很，有的大肚便便，有的杨柳细腰，就是没有个当兵的样子。李翔按章程办事，一天一天看着这帮废柴逐渐有了样子，但是花瓶还是花瓶，力气小身体弱，别说上阵杀敌，多吃两碗饭都不行。却没想到花瓶利用铁盘做成梯子，第一个摘下他射在木桩上的弓箭。花瓶用实际行动证明他是个有脑子的小兵。经过20天训练，大部分将士都表现出惊人的进步。有一件事花木兰不能将就，那就是洗澡。身体训练可以和男人一样，但是脏兮兮可不能像男人一样。那天木兰正在野外洗澡，阿宁、金宝、阿瑶也脱了个干干净净扎到河里洗澡，穆旭龙害怕极了。木兰可是连三点事儿都没穿，危急时刻穆旭龙咬了阿宁屁股一口，才让木兰全虚全伪的上岸。刚回到军营，太监总管正在 PUA 李翔，说他带的兵根本不能上战场打仗，就和他当指挥官一样不伦不类。李翔听完难过极了，灰头土脸的走出营帐。木兰安慰他，你是个好校尉，别灰心。李翔没反应出什么，穆旭龙倒是敏锐地察觉到木兰怕不是喜欢李翔吧。那可不行，这是前线打仗，你得立功当英雄。穆旭龙一门心思让木兰当英雄，但现在练了一身武艺，不上前线杀敌怎么立功呀？穆旭龙小脑袋一转，第一件事伪造信件。他骑着熊猫把假消息送给太监总管。第二天大家迅速收拾行装赶往前线，这一路上有翠绿山野，民风淳朴的小村落，但到了前线就看到生灵涂炭、支离破碎的营地。李翔看到满地将士尸体，将军的头盔被找到，在漫天大雪中，李翔朝着父亲的头盔磕头，他迅速处理好悲伤，带着队伍继续往前走。半路遇到匈奴军队突袭，几千人的军队从雪山往下冲，李翔让大炮对准单于。木兰突然看到高耸的雪山，二话不说拿起火药桶就往前冲，在即将点火的瞬间，火柴被吹走。木兰用木须龙打着火，瞄准远方的雪山，咣的一声，大家还没反应过来，雪崩就发生了，单于的军队被压在大雪之下。木兰将绳索传到将士手中，幸好金宝是个天生大力士，他把木兰连人带马都从悬崖下面拉了上来。但此时木兰的意识逐渐模糊，她腹部受伤，从昏迷中醒来时，李翔已经发现了他的女儿身。太监总管更是过分，直接把木兰从营帐里拽了出来，要求李翔杀掉他，这是欺君之罪，军法不是儿戏。李翔思索再三，雪崩中是木兰救了他，现在要因为她是女人就杀了她吗？李翔决定一命抵一命，让木兰走吧，不要再出现在他面前。太监总管想怎么说就由他去。木兰带着大马和穆旭龙往回走，半路上他居然看到单于和几员大将从雪地里爬出来，他们都没死，而且马上要混进京城了。木兰不能坐以待毙，他必须通知李翔。在城里，李翔骑在马上，对于木兰说的话已经不相信了。此时赶上中原灯节，皇上以为单于大军已经全都被清除，正在和子民们普天同庆，
但他不知道单于的士兵混在武士里，将皇帝绑架，冲进宫里，关上大门。大家抱着石狮子想把门撞开，木兰觉得这样不行，他带着士兵们来到一旁，这里有几根石柱子，咱们就用之前的方法爬到里面去。士兵男扮女装接近单于的人，是后宫嫔妃，怎么比咱俩还丑啊？紧接着三下五除二解决了这些小兵，李翔压制住单于，金宝带着皇帝先走。危机时刻，木兰切断绳索，单于恼羞成怒，他看出木兰是那个造成雪崩的小兵，拿着刀朝他杀过来。木兰利用身形灵活的特点，将纸扇用作兵器，夺走了单于的利刃。接下来木须龙冲到第一线发射烟花导弹，单于就在一片绚丽的烟花中完蛋了。太监总管还想出来责怪木兰的欺君之罪，但是皇上明察秋毫，他知道是木兰救了所有人，带着所有子民向木兰鞠躬行礼。皇上知道木兰无心当官，就赐给他一块金牌，还有单于的宝剑，让他回家光宗耀祖。爹爹在家里等着木兰，看到金牌和宝剑，爹爹扔到一边拥抱木兰，我们花家最荣耀的事情就是有你这样的好女儿。李翔不远万里地找到花家，把头盔还给木兰，然后说，我很愿意在你家里吃晚饭。木须龙终于连升三级成了守护神，老祖宗们很无奈，也只能顺着他，谁让他培养出花家最有出息的人呢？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